钱捡垃圾，认真的清扫街道，谁都看不出来曾经是垃圾海的。配要赔的话，这个金额有点钱拿在你的手上的感觉。电车司机与友人合中了乐透彩头奖，分到2千元，给亲友，后来跑到住，上酒店到处游山玩水，完全没存款，平均1个月花掉。